库尔斯克今日战报，缓冲区初步建立，苏甲正式列入苏梅管理。乌军攻入鄂本土的6大好处。红军村保卫战一触即发，乌军110旅和79旅打退俄军的疯狂进攻。乌军痛失多套援助的先进装备。卢卡申科呼吁乌俄停战，以避免白俄罗斯卷入战争。精彩资讯即将开始。乌军攻入库尔斯克第12天，缓冲区已初步建立。目前，乌军在库尔斯克突破宽度 86.6 公里，最深处可达36公里，占领约1419平方公里俄领土，其中1121平方公里完全控制，灰色区域298平方公里。乌总统泽连斯基17日表示，如今乌军在库尔斯克的占领区正按计划继续扩大，并在巩固已有阵地。此外，他还呼吁盟友允许对俄境内目标进行远程打击。先来看一下袭击俄大桥的后续。俄消息来源证实称，乌军在摧毁格卢什科沃附近多处桥梁后，开始沿着克拉瑟诺克恰布尔斯科附近的铁路线向科马罗夫卡和维什涅夫卡方向继续推进。而俄军在得到桥被炸的消息后，考虑到塞姆河只有50米的宽度，就紧急在格卢什科沃大桥东侧建立浮桥，来救援被困围的俄军。但现在早已不是战争刚开始的阶段，乌军无人机实时监控俄军动向，海马斯的火力也覆盖到了该浮桥，可随时进行攻击。因此，俄军想搭一座浮桥为南岸俄军提供武器，或是南岸约700到1000名俄军想要撤走，都是十分不易的。俄军失去对格卢什科沃南部地区的控制，基本已是板上钉钉的事。在苏甲方向，火力军早些时候的推测得到了验证。乌克兰通过议会已正式将苏甲镇划入苏梅州管辖，这绝对是乌克兰对2022年俄军在乌东操作的复制。目前，俄罗斯尚未就此事发表进一步回应，俄军依旧在不断撤兵回防。如据乌克兰塔夫里斯克集团军发言人德米特罗·利霍维上尉8月17日表示，在扎波罗热州前线，乌军驻扎有75000到9万名士兵，其中约1000到2000名俄军已重新部署到库尔斯克州进行防御。同时，俄军还在组建新的库尔斯克营，不过用的却大都是新征士兵。而 ASTRA 新闻和俄罗斯电报频道更是表示，这其中大多数是未经训练的年轻人。应征入伍的亲属开始抱怨，他们的孩子只接受了基本训练，甚至刚入伍就被部署到战斗区。或许这也就能解释为何即便普京派9名作战指挥，乌军依旧能在半个月不到的时间俘虏大量俄军。在克列涅沃，据诺尔报告报道，乌军在昨日战斗中依旧是在西南部的克列涅沃进行战斗，对整座城市进行了半包围，同时控制着进出城镇的唯一道路。城内俄军补给几乎断绝，俄军放弃克列涅沃或许只是时间问题，而这也标志着乌克兰在俄罗斯领土上的作战范围也扩大到了超1400公里。此外，乌军还用火炮控制138高速公路沿线进行纵深推进，沿途的克雷斯克、奥克托瓦尔斯基、里戈夫等都将是乌军的占领目标，从而实现对138高速公路以南、1105高速公路以西区域的长期占领。毫不夸张地说，乌军的缓冲区正在缓缓建立，加上别尔格罗德的占领领土，届时乌军可控区面积可达5000到8000平方公里。与此同时，伴随着战区的扩大，俄军俘虏的数量也在持续增加。过去1天内，乌军就又俘虏了近200名俄军，这其中还包括了俄军精锐阿尔法部队。目前这些俘虏正和战利品一起运回乌克兰。在库尔斯克其他站方向，乌军机动团体也在现有的接触线后方进行有限的攻击。如在苏甲东南部，有俄军事博主称，乌军正在吉里、斯帕尔诺、克鲁佩茨一线作战，后续战况火力军将持续关注。火力军结合网友留言和军事专家分析，总结了以下6点。第一点，攻入库尔斯克和别尔格罗德，乌军便能破坏俄罗斯西部物流网。要知道，支持俄军前线作战的2个后勤仓库州便是这2州。若是库尔斯克和别尔格罗德变得不再安全，俄军虽然可通过奥缪尔、沃罗涅日等次要交通枢纽进行后勤保障，但效率会大打折扣。据对比分析，若是用该次要枢纽运输，俄军每天可能会少运2/3的物资。第二点，攻入俄本土可调动前线俄军回防，减轻乌军前线，特别是顿涅茨克前线的防守压力，同时也可为乌军在克里米亚的反攻创造条件。这一点此前火力军分析过，就不过多赘述了。当然，希尔斯基用兵虚虚实实，也可能会像当初的伊久姆和赫尔松一样，如果俄军选择死扛，乌军大概率会选择互换，
顺势拿下库尔斯克乃至别尔克罗德。第3点好处便是打破了俄军的核威慑。俄罗斯曾言谁胆敢侵犯便以核反击，结果大家也看到了，大不了换家，这一点火力军不便过多解释。第4点便是提升了乌克兰及其盟友的信心，美国不就已蠢蠢欲动，愿意援助 AGM-158 远程导弹了。第5点，俄罗斯战斗民族的形象被打破。据前线曝光画面显示，乌军多地都升起了带有戏谑和嘲讽意味的旗帜，这无疑是对俄罗斯人民和士兵士气的沉重打击。而且火力军发现，面对俄罗斯谴责乌克兰入侵的呼吁，全世界好像没有任何国家进行响应，尽显孤立无援、山穷水尽之态。第6点，攻入俄本土，内部积弱情况暴露无遗，已然外强中干。俄罗斯能压住反动势力，绝大部分是靠强悍武力，但近几十年俄罗斯几场战争不仅让俄罗斯的经济不堪重负，也消耗了国家的青年男性力量。如今就连库尔斯克这样的核心区域都被入侵，其表现出来的状态就如100年前的奥斯曼土耳其帝国，外表一副雄伟的架子，内部则疲弱不堪。谁也说不准俄罗斯内部下一刻会发生什么。乌克兰战场的重心依旧在顿涅茨克方向，在红军村，俄军攻势十分疯狂。没错，已经可以用疯狂来形容了。据流传的视频显示，俄军1天之内在红军村洛祖瓦茨克方向发动了强化排级的机械化进攻，在库拉霍沃方向更是发动了缩小版营级机械化攻势，尤其是库拉霍沃的进攻，俄军出动了3辆坦克、25辆装甲车以及1辆机动越野车，幸好分有乌军精锐的110旅和79旅驻守，才得以将其击退。但据 ISW 报道称，俄军在占领了热兰涅后，已经推进到了克鲁迪亚尔，并进一步向格罗季夫卡推进，距离红军村仅有12公里，形势极为严峻。目前，据军事专家指出，乌军已经在红军村周边构筑由战壕和反装甲车辆壕沟组成的防线，预计此举能延缓俄军的推进速度，而这些防御线是否能够成功抵御俄军，仍需进一步观察。此外，当地军事管理机构虽然尚未下达正式命令，但已紧急呼吁市民迅速撤离。据悉，红军村的官员近日来一直在巡视城区，努力劝说人们离开，并向他们提供疏散列车的时间表和可以前往的城镇信息。红军村战役一触即发，后续如何，火力军会持续关注。乌军虽然在库尔斯克行动期间使俄军伤亡即将突破60万大关，但也痛失了多套援助的先进设备。据俄国防部先后放出的无人机视频显示，乌军损失的装备包括2套海马斯、2套爱国者3以及1套德国 IST 防空系统。首先是与库尔斯克相连的苏美地区，乌军2套海马斯系统不幸被俄军无人机发现，之后俄军发射伊斯坎德尔导弹将其击毁。其次是俄军另一名无人机操作员同样在苏美地区发现了1套德国 IST 野战防空系统，且当时该系统已部署至战斗位置。随后俄军同样发射伊斯坎德尔导弹对其进行了打击。不过由于公布的视频并未显示发生严重殉爆，因此是否为诱饵车辆尚无法确认。然后俄国防部还发表了一段在第聂伯罗彼得罗夫斯克州一个机场的视频。据视频显示，一辆卡车在接近乌军一架米格29战机时发生了导弹袭击，并引发巨大爆炸。目前该影片已经得到乌克兰空军前发言人伊格纳特的发文证实。最后同样是在第聂伯罗彼得罗夫斯克地区，俄罗斯国防部发视频显示，乌军有2套爱国者防空系统被摧毁，不过该消息尚未得到证实。如果这一消息为真，且考虑到乌军手上有限的爱国者3数量，那俄军战机、无人机和导弹在第聂伯河区域的威胁将会大幅提升。值得注意的是，由于乌俄愈发激烈战况，白俄罗斯总统卢卡申科8月17日在接受采访时呼吁乌俄双方停止战争，坐下来好好谈一谈。他称延长战争只会符合欧美的利益，而乌克兰、俄罗斯乃至白俄罗斯人民都不会从这场战争中受益。同时他还再次强调对乌军无人机入侵领空的指控，并表示派兵前往乌克兰和白俄罗斯边境是为了阻止边境遭攻陷。他说，除非白俄罗斯边境受到侵犯，否则白俄罗斯不会动用任何武力。白俄不希望事态升级，也不想与整个北约开战。据韩联社8月16日报道，由于印尼一直未曾缴纳公摊的 KF-21 研发经费，韩国已经决定调整其在后续计划中的投资地位。按照原计划， KF-21 的研发经费约为 8.1万亿韩元，分别由韩国政府、韩国航宇企业和印尼以 60%、20%、20% 的比例共同承担。这也就意味着印尼要投资约 1.6万亿韩元，
为回馈印尼的投资，韩国将为其提供 KF-21 的相关技术支持，并允许印尼在收到第一架原型机后，可在本土自行生产48架。但自从2017年起，印尼以预算不足为由，一直拖欠研发经费，后来还要求降低分摊款项，由 1.6万亿韩元降到6000亿韩元，并表示仅接受对应金额的技术转让。为确保 KF-21 研发进度不受影响，韩国已经决定接受印尼的请求，所缺少的经费将会由韩国政府和韩国航宇企业共同承担。作为对印尼毁约行为的惩罚，韩国将不再向其无偿提供 KF-21 原型机。据 X 平台最新消息，波兰陆军第16机械化师第1炮兵旅接收了4套 Homar K 多管火箭发射系统。这些发射器是继 K9 雷霆自行榴弹炮和海马斯火箭炮之后引入该旅的第3种先进武器。它既由韩国 K239 发射器改进而成，能够安装在高度机动的平台上，向最远300公里外的目标发射导弹。目前，该炮兵旅跟随着第16机械化师部署在文格热窝镇，距离俄罗斯加里宁格勒边境仅12公里。2022年，波兰曾向韩国购买了218套 K239 发射系统，此后又把已交付的系统陆续改装为 Homar K， 并配备于波兰陆军第18机械化师第18炮兵团。此外，在今年4月，波兰和韩国又签订了第1份合同，将订单增加到了290辆，计划于2026年至2029年交付。截至目前，韩国已向波兰交付了29套 K239 发射器。鉴于俄乌战争的影响，波兰决定加快交付进程，正在和韩国进行技术转让谈判。如果谈判顺利，那么后续的 K239 发射器也将可能会在波兰生产，届时以 K239 发射器为基础的 Homar K 生产速度也会相应加快。据美国突破防卫8月15日报道，美国海军正在准备一项采购协议，将购买3艘圣安东尼奥级两栖船坞登陆舰以及1艘美利坚级两栖攻击舰。根据协议内容，3艘圣安东尼奥级两栖船坞登陆舰分别是 LPD-33、LPD-34、LPD-35。美国海军将于2025年、2027年、2029年以22亿、23亿、24亿美元的价格进行购买。至于美利坚级两栖攻击舰，目前还在建造中，预计会在2028年完工。值得一提的是，去年3月曾有报道称，美海军两栖战斗舰计划已战略性暂停，所以这项新的采购协议意味着上述计划仍在进行中。此外，据美海军部长德尔托罗表示，该采购协议将加快美海军拥有310艘两栖战斗舰的进程。8月15日，克罗地亚国防部长伊凡·阿努西对外宣称，将于2025年1月1日起恢复国内的义务兵役制，服役期限为2个月。实际上，在多年以前，克罗地亚就已经实行过义务兵役制，但是由于特殊的历史背景，从2008年以后，该国就将其改为志愿兵役制。也正是因为这一政策的修改，导致在2008年至2022年期间，克罗地亚国内仅有10327人自愿参与过军事训练，使现役部队出现大量的人数空缺。为了打造更强大的国防部队，该国不得不再次改变国内的征兵制度，以后每年将招募4000至4500名新兵入伍，这些新兵将被分批征召，随后被分配至多个军事基地的新兵营接受训练。在训练过程中，新兵们将只学习最基础的步兵技能，不会涉及更高级的专业技能。值得一提的是，应征入伍的新士兵将获得每月900欧元的工资，且后续还会给军队士兵进行涨薪。此外，受俄乌战争影响，克罗地亚并不是首个宣布恢复义务兵役制的北约国家。拉脱维亚也于去年宣布恢复了此项制度。根据计划，拉脱维亚将招募18至27岁的男性参军，而女性则可以自愿参军。据天空新闻台8月15日报道，英国向乌克兰捐赠的挑战者2型主战坦克已越境进入俄本土，参与到对俄库尔斯克的进攻中。这是由乌克兰士兵驾驶的英国坦克首次在俄本土进行作战。
天空新闻台指出，由于英国和乌克兰均拒绝透露挑战者2型坦克的作战信息，所以对于乌军如何以及何时在库尔斯克地区部署挑战者2型坦克的细节目前尚不清楚，可能涉及的坦克数量也不清楚。不过可以确认的是，英国已经允许乌克兰在俄本土使用英国武器。天空新闻台援引《泰晤士报》8月14日的报道，证实了该信息的真实性。报道称，英国前国防大臣本·华莱士披露，在他任职期间，曾允许乌克兰使用英方提供的任何武器打击俄罗斯境内目标，除了暴风之影巡航导弹。他建议同样的规则也可适用于乌克兰在库尔斯克的行动。据 X 平台最新消息，挪威陆军对波兰的皮奥伦便携式防空系统进行了首次实弹测试，取得了非常良好的效果，现已在芬马克进行作战部署，并计划扩大其使用范围。其实早在2022年11月，挪威就与波兰签署了3000万欧元的皮奥伦系统合同，且在2023年就已经在进行交付行动。而此次实测可能标志着挪威构建的多层防空网络系统已步入关键阶段。皮奥伦系统是波兰早期格罗姆系统的现代化改造，它采用了更有效的制导弹头，可以对各种空中威胁发射热巡导弹，且改进了目标捕获范围，最高可达4000米，并与挪威空军的中短程地面防空系统进行集成，能够有效针对各种无人机、直升机和低空飞行的飞机。值得一提的是，在俄罗斯入侵乌克兰期间，波兰曾向乌克兰提供了大量的皮奥伦系统，而乌克兰部队也已经证实了该系统的空防效果，称其击落了多架俄战机，包括米24、苏25、苏34等。在近期的俄罗斯国防展览会上，俄红宝石设计局公布了一个无人水下站的开创性概念，名为奥克塔维斯，旨在提高无人水下航行器任务的效率和安全性。它的主要功能之一是充当停靠站，无人水下航行器可以在其中为电池充电，也可以在此保持待机状态，以确保周边地区至少有一个无人水下航行器，始终处于任务就绪状态，从而大幅提高作业效率。该站还被设计为信息存储和传输中心，无人水下航行器收集到的数据可以暂时存储在该站点，然后再传输到岸基控制中心或其他无人水下航行器，且它还具有先进的诊断功能，能够扫描无人水下航行器的技术状况，并根据需要更新其软件。此外，奥克塔维斯还能够收集和分析周边地区的环境数据，为海洋和气候研究提供数据参考，从而大大降低无人水下航行器部署的相关风险，并能够有效促进海底采矿等活动。值得一提的是，奥克塔维斯概念还包括多种设计选项，以适应不同的运营需求。该站既可以停在海床上，也可以用机舶缆绳锚定，安装深度从500米到1000米不等，且能够根据具体的任务要求和水文条件，可同时支持3个无人水下航行器，在该站点进行充电维护工作。据美国《星条旗报》8月16日报道，自俄乌战争爆发之后，美国进行了一系列强化驻欧美军兵力的措施，如去年更新与西班牙的双边防务协议，计划把常驻罗塔港的神盾驱逐舰数量从4艘增至6艘。目前，美军正在推动该计划快速实施。新追加的第1艘奥斯汀号驱逐舰预计今年秋季就会抵达西班牙。尽管美国海军并未明确透露奥斯汀号抵达西班牙的具体时间，但其相关准备工作至少已进行8个月。去年12月，驻扎在西班牙罗塔海军基地的美军官员已经在派遣专业队伍协助奥斯汀号船员以及附属舰艇进行母港转移事宜。另外，伊格内修斯号、巴尔克利号、伯克号和罗斯福号4艘驱逐舰已驻扎于罗塔港，但奥斯汀号抵达后，美军在欧洲可动用的驱逐舰将增至5艘，而第6艘尚未公布的驱逐舰预计会在2026年间部署到西班牙罗塔港，届时将与上述军舰共同捍卫欧洲地区的海上安全。8月15日，美国批准向丹麦出售5832套M1156PGK 火炮套件。
以及相关的后勤和项目支持，总价值约为8500万美元。预计诺斯罗普格鲁曼公司将担任此次军售的主要承包商。M1156PGK 是一种 GPS 制导引信套件，它能够通过与 M109 自走炮和 M77 榴弹炮集成的方式，提高诸多155毫米炮弹的精准度，如 M795 和 M549A1 高爆炮弹等。而且它还有一个安全机制，在发射过程中，如果弹壳偏离目标超过150米，将会自动停止引爆程序。另外，即将推出的 M115612A1 变体有望进一步提高精度，并将与增程炮弹兼容。好了，本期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大家对库尔斯克和红军村两处的战斗有什么要补充？欢迎在评论区留言讨论。我是火力军，下期再见。